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我是古怀轩。这样的政策到底是要逼死谁呀？为什么这么说呢？不过我们光是来看，今天大家就来看到这房市出现一个震撼弹，因为未来要卖这个老屋，必须要附上安检。但是很奇怪的是，到了晚报的时候，好像又不太一样了。为什么呢？你可以光是看到是部长、次长不同调啊，因为连这个行政院的立场也开始出现保留，因为部长告诉大家说，老屋建检是鼓励性质。好，那真的只是一个鼓励性质吗？为什么内政部次长话讲的这么样的明确？到今天全部都变成一个鼓励的性质呢？而且为什么我刚刚一开始这样讲？待会儿让你看一个数字，30年以上屋龄的老屋，你以为是在台北新北？当然，因为数量最大，是。但是你去看一下，包括中南部的一些县市，平均屋龄在30以上啊！天哪，如果这样下去的话，每一个人卖房子如果都要付这个的话，请问那个钱谁帮你出？动辄6000到100万之间的建检费，如果这样算起来的话，可能有4000-5000亿。这么庞大一个，请问一下，到底是要对谁好呢？那除了这个以外，现在政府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跟我们以前讲的马政府到底差在哪里呢？现在告诉你 GDP 我可以保一，但是我们的失业率是2年的新高。那告诉你说，冒没关系，因为每次到就业，学校毕业的时候都会是这个样。然后呢 ，GDP 保一关我什么事？好，接下来再告诉你，我们竟然是39个国家里面，我们在幸福指数各方面。我们的财富跟所得排名第二，哈哈，多棒啊！你感受到了吗？好，这一切如果都拿数字告诉大家的话，老百姓的感受会是什么样的？好，除了这个以外，接下来要看的就是，也许啊，我们的部长又会告诉你说，没关系，因为我自评100分，好不好？那这样的政府里面所有这些阁员，难道还不做一些的调整吗？除了这个以外，还有另外一个大家会关心的议题，当然就是，国民党的党产，因为党产会现在查得非常雷厉风行，有人要去抗议啊？对，有谁要来抗议呢？我们光是来看一到这当中就要讨党产的部分呢，这样有蓝天行动联盟，明天就要到这个党产会去抗议。好，这是抗议的第一波吗？接下来注入解说，不排除到小英总统家见，未来还会是什么样的？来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好，就现在叫立法委员郭正亮，大家好；在政治评论者于梅梅，大家好；在资深媒体人陈敏凤，大家好；在国民党文传会副主委李明贤，大家好；在台大哲学系教授林火旺，主持人大家好；在房仲全联会荣誉理事长李同荣，大家好；在国立关系董事长杨立明，大家晚安。好，理事长直接请教一下，这个整个这样的一个政策讲出来，当然今天内政部都跟你讲说没有，它不是政策，它只是一个鼓励或各方面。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对整个国内来讲影响有多大？我觉得这个政策啊，老屋强迫建检，当然它是刚开始讲是买卖就要提出证明嘛，对啊。那现在我觉得这个政策是第一个方法不对，第二个时机也不对，第三个民怨会再起啊哈。因为刚刚主持人已经讲过了。这整栋老屋的建检呢，你要各一单别的这个买卖当事人去做这个建检，它是要包括的项目，要包括要讲清楚，一定有包括到结构安全、耐震、还有所谓电机技师、水电技师，这含不啷当总统加起来，最起码少说啊，一个100户的这个建筑物啊，最起码要50万起跳啊，没有50万起跳都没有办法。那你是不是说我单一这个 A 户？这个交屋的时候，我要买卖的时候，我就要交一个证明。B 户又要交一个证明，那这个是不是有办法统一来做？它是应该是整栋去做的，不应该是单一个体去做的。所以它这个方法是不对，应该这个事情啊，老屋的全面建检应该是政府带动来做。怎么讲呢？它应该是从未来要配合这个防灾型的都更啊，最好的方法就是在土壤异化的红区比较危险的地区去找一个特定的，比如说40年以上的老屋，我觉得你安全堪虑，我就修了都更的条例，我来强迫你都更，然后建立一个示范模型出来以后，然后一栋一栋的推，这样的示范就推就有办法去推动。那你只要每一个单一的个户去交易，就要给他提出证明的话，这个政策绝对是不可行的。OK， 好，那这个政策为什么会去讲出来？就是内政次长在一个研讨会上里面所讲出来的。今天包括行政院、包括内政部长都出来打脸，跟你讲说没有这样。但是从昨天到今天，你不觉得跟超级强台一样吗？所有的人，大家好，我刚为什么一开始讲的？如果是打财团、打所有这些，让大家觉得说你好歹对国家贡献一点，我都 OK。但是30年以上的屋龄，你告诉我，30年以上屋龄，真的大富豪会住30年以上屋龄吗？或是30年以上屋龄，你真的来看这张全国老屋分布图 ，OK， 台北、高雄这前面是6都，接下来是其他的县市，你看平均，这是平均屋龄哦，平均屋龄算起来，台北市不要讲，
接下来呢，彰化32，屏东32，云林35，嘉义34，苗栗32，宜兰30，南投33，花莲32，新竹市是比较新的地方，是其他台东33。你告诉我，中南部所有的县市平均物龄全部都在这里了，是怎么样？所以以后大家都不要卖房子，卖了房子先去做这样的一个建检，这样建检，如果照媒体上讲的建检费，动辄6000到100万之间都有，都有。那请问一下，万一付不起的人，他的房子该怎么办？所以今天行政院跟内政部出来，是因为昨天这整个出来以后，让大家觉得吓死了，然后大家开始一路狂骂，所以前面那叫风向球吗？姚老师，这叫风向球吗？应该是又是一次话快啊，话多啊，也就是没有跟其他的机关或者其他的，包括业者啦或者其他，真的是一个不成，真的是一个比较不成头、不成熟，可是确实应该是有，应该有还有一点概念，还有点理想性的，可是啊，却因为执行上可能挚爱难移，背道难。譬如说。就像汽车，你过了多少年以后，你每半年了，每一年要健检一次，那是按照年度，不是要等你卖。嗯，你不卖你也得去健检，这是为安全需要。房子你也可以定个40年、50年，那你所有的你这整栋大楼都要健检。嗯啊，那健检完了，每个人的所有权状也许在地震处就登记了，这个是哪一年健检过。然后20年以后就不必啊，等等等等，这个很简单的道理。或者台风受损害的啊，要经过一次健检，你在法律上可以这样子定吧，而不是说你要卖房要自己去健检，那人家8层楼的人都不去健检，那你不是一个人负担8个人的这个费用，这不对的。所以一个案子它不成熟就讲出来，所以这个案子当然我不晓得未来。会不会再 follow？ 因为我觉得还有一些问题，因为这个问题的来源我清楚。嗯，其实各位都知道，李鸿源在早期就说了，台北有好多地方那个房子其实不适合盖的，或者有一些地层是比较危险的。我都用白话的，我都用白话文了啊，就是比较松软了，或等等等等的。然后呢，内政部就现在这个花进群那个单位了啊，内政部就曾经委托人做了调查，然后也有公布，当时就有人讲哇，这个不能做，这个做了影响大太深远了，因为卖房的人或者造房的人或者各县市不得了。可是长远来看，你还是得公布啊，尤其是比如说那种那种观光地区，明明是山坡的地方，乱盖房子，结果台风来了就倒下来，那种例子来的时候，大家都觉得这种事应该做。嗯，也就是你一个房子到底安不安全，健不健康，免得像台南那栋大房子轰下来，我那个时候大家就扯了，这个房子为什么？你国家要负责任呢？果然，国家你当时准他盖，可是盖完之后他偷工减料。大家还是信任你这个房子可买卖嘛，所以这一方面有人朝向所谓安全就要附所有的那个安全标章一样，那个房子要有这个东西。嗯，方向可能是这样想出来的，可政治上显然没有经过周全的讨论，要怎么执行，哪一个部分不会造成民怨民扰，可是你安全永远会造成困扰的。我的汽车我也想不要拿去检查呀，永远在马路上开，我管它刹车灵不灵，轮胎到底还有没有磨，我反正希望因为去检查我总是要花个1个小时、2个小时时间，好不好？检查还叫我要修这个改装，对呀，麻烦嘛，这造成麻烦会的。可是如果你是合理，我绝对相信，包括理事长应该觉得只要是那完全还有证明，我说明房子更好卖，这样子就有区别了嘛。那个房子没有，这个房子有，本来就好卖不好卖，这样就不要一起混。所以行政院我觉得这一次的经验，拜托了那些主管机关啊，不要随便说啊，说了以后真正的问题就没人讨论了，又啪一巴掌打回去了。可是大方向对嘛，就说希望有卖房子，国家要 guarantee， 对不对？否则的话，你永远是垮了，家死人了才叫国家赔。这个道理是没有的嘛。OK， 这一方面我觉得是不是现在的各行政机关主管们在讲出来之前，不要像教授学者啊，我们在学校教过书的知道，他反正有新的 idea， 有新理论，就在黑板上就写。这个稍微快了一点。OK， 好，那这整个丢出来是不是稍微快了？这个就是在媒体上讲说，如果要真的要付健检的话，各位你知道健检，就算我们去做一般身体健检，
也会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些的见解，是，所以他大概从6000到100万，那我到底应该做什么样的见解？就只是看一看外观的那种见解，还是包括要抽出一根轴心来看，包括它里面的水泥用料什么，要做到什么程度不知道。好，这政策只是这样吗？像今天行政院跟内政部出来跟你讲说，没有没有，真的没有这个政策，因为昨天内政部次长，各位，他是这样说的哦，就是在自由时报上面所讲的，严拟买卖时候检附安检报告，来确保房屋交易安全，相关法条将要纳入建筑法，预计今年，各位现在是9月哦，今年要送立法院审议，立法院现在已经开议了，就是今年就剩这个会期了，明年就剩这个会期了，优先提出，对啊，对，然后现在告诉我说没有这个，如果没有这个的话，你不觉得花敬群讲的太具体了吗？他连今年要送立法院都讲了。我认为啦，我研判依照内政部的顺序，他们在部内的这那个会谈讨论过嘛，所以我认为部长知道这个事情，他还没有送行政院，所以还没送而已嘛，所以他讨论过，但他已经告诉你今天要送立法院，对啊，而且他们行政院昨天是OK， 好，今天要郭委员一定要告诉大家到底怎么，昨天是在花敬群去研讨会嘛，921的一个地震研讨会嘛。不是在上面讲而已，会后他们内政部还发新闻稿，所以这已经形成了准政策了嘛，至少出内政部了嘛，那只是还没上行政院，还没出内政部，至少内政部有在眼里了吧？那我就说，刚刚小五哥也提到，刚小五哥也提到嘛，我们去健检有分不同的 A 套餐、B 套餐 ，A 套餐检查身高体重很便宜嘛，啊，如果你 B 套餐、C 套餐甚至要核磁共振啊那一种 MRI， 当然就贵了嘛。那你现在健检，你劳务健检也要这样子啊？30年以上，全国有380万户，哎，啊，那么多涉及到那么多人的，你费用谁出啊？我讲得很清楚了，我老婆家在内湖嘛，他们那个楼梯哦，已经搬妥喽，那个5层楼喽，走上去哦，可能走到2楼，他那个2楼那个下面又掉下来，会砸到底下喽，要改嘛，楼梯整个要改哦，改不了，因为他要全部的住户都同意嘛，所以改不了嘛。一个楼梯几10万而已哦，没有同意嘛？那甚至我隔壁哦，有老人家大那个老旧大楼30-40楼，那个公寓哦，他要加装电梯，改不了嘛？一楼不同意嘛？一楼说啊，我又没电，我不来嘛？他不要负担这个费用嘛？所以当你劳务健检的时候，阿丽娜如果6000块是最便宜的哦，那是量身高体重而已哦，那可能目测而已。如果你是要钻孔那一种，要几10万上100万，费用谁出？你买卖的话，真的要付的单据。那谁出啊？你到底是买方要出呢，还是卖方要出？如果是买方要出的话，那是不是房价会再涨起来？有没有这个可能？大家还讲说30年老屋可能都是经济弱势的嘛，阿亮自己也同意嘛。那你这政策出来之前，为什么没有先去征询过啊？我这个案子真的是内政部内部讨论，还没有出内政部了。那确实是次长花敬群他说的啦。好，那他甚至还有到立法院，他有那个对答的一些文案，那确实也是这样说了啊。不过这个，我今天一大早大概7点啊，在民进党的立法院群组就烧开了啊。所以你们大概也看到这些震惊了。那个姚文智他是内政委员会，赵天麟也是。那赵天麟还是总召，还是召集人呢、啊？连他都不知道啊，连赵天麟都不知道。赵天麟是内政委员会召委，但内政部有这种酝酿的想法。他也不知道，那当然更不要说叶俊荣本人或者是行政院长啊，那这里面当然就凸显了还是有一些人有理想，有理想没关系啊，还大嘴巴，而且用词，比如说那个国民党就比较厉害啊，比如说李鸿源，他面对那个土壤异化，那个时候他不是有提一个概念吗？叫防灾型都更，你看多会包装啊。事实上意思也差不多，哎，可是他就没有讲说我们现在就要干嘛了，他也没有这样讲，大家去推论吧，那花敬群是直接就讲说我们要干嘛了，因为这个不是健检而已，哎，你想一想，你如果是卖方啊，你健检完了发现你有问题，你难道不要补强之后再卖吗？那请问那个补强要花多少钱？那绝对不是6000到100万，补强恐怕是1-2百万，当然啊，对不对？所以。你去想一想这个，而且你是面对谁嘛？就是谁会住30几年的房子？对，我就是我刚刚讲，你看这些县市的分布，谁会住30几年？我就讲，如果你打的是财团或什么，我给你掌声。是啊，但你既然打到的30住30年以上，尤其你县市来分布来看，凭良心讲啊，那一定都是收入大概不会是很高的，或什么什么这些。当然是，或是年轻人他想要买一个
不管是在台北市或什么，他想要从公寓开始着手，从旁边郊区一点，他买滴滴也是这样啊。那你这样一巴掌下去，他根本不知道该怎么办啊。坦白讲，大部分都是民进党的选民啊，哈、okay ，都是中低收入户主、嗯，然后都是因为想搬搬不走的啊，或者是没有办法都更的。讲、白了就是这一群人嘛。嗯、那所以才会有一些支持者直接说啊，你们是票太多是不是？啊，嗯，这种声音当然会出来嘛，因为你直接撞击的就是比较辛苦的人。所以你要提这种政策，你只想到说，哎、欸，我是为你们好、欸，哎、嗯，我住的安全，对、啊，你住的安全嘛、嗯。可是这个要转到你理想的状态，这里面要有很多的程序要补嘛。嗯，我们刚刚董事长讲的很对啊，就是说，检查是怎么来分摊这个责任，嗯，还有补强是怎么来分摊这个责任，他都完全不去考虑交易面的、欸。那委员这样子，这件事情就是院长、行政院或是内政部长出来跟你说纯鼓励，好不好？昨天那是假的，好不好？那也是业障太重，是这样吗？事情就过去了吗？我跟你说，一个政策或是一个内政部长出来讲完这些，好像昨天那些昨日黄花，什么事都没发生，那老百姓就是平白无故受惊吓，还是这件事情真的只是在台面下已经酝酿了很久了？只不过他就像你说，我觉得部长这样讲法也不周延，他应该要讲说。配套没做好之前，我们不会推。OK， 他应该要把这个东西讲死啊。嗯，什么叫纯鼓励呢？嗯，纯鼓励是什么意思？就是还是要推啦。嗯，纯鼓励是什么意思呢？事实上，花敬群，我刚刚看到两点多的新闻，他还直接讲了，说我这个是我们坚持的方向。对嘛，还是要推嘛。还是要推啊，就这个意思。是说，有一些费用民间自己做，那国家可能有些机关来帮助你对自己的房子建检。台北市最高补助30万，对啊，就是让你补助他，这就是鼓励他了。那这就是因为什么？因为的确啊，我是觉得这个问题啊，还是我当然知道政治面，花敬群是完全错误了，是哪有人这样子在一个研讨会把个人，这个完全是教授了。不过花也本来就是教授，也无所谓了哈。那只是因为台湾你知道都更嘛，到处都在都更，然后有老旧的东西，很危险，谁认谁都知道。是。那所以当讨论研讨会讨论到这种事情的时候，当然就会有建筑方面的专业人士就提可以这样可以这样这样子，嗯，可是要把学术性的东西要转到政治性的决策，一大段过程了，是啊，对不对？你说是鼓励，那你成本怎么预算，对不对？台北市有，你中央呢这个东西，那民间的业者怎么配合？买卖房屋中介也很重要嘛，对，建筑商很重要嘛，对，所以都更的，你既然又要都更，那些老房子都更的老房子就不需要，对不对？这很简单，就是有些很多的问题，我觉得就是花副市长啊，不是花副市长他显然就或者你要增加一点诱因嘛，诱因我增加你的容积率，对，我鼓励你，这就是你讲的鼓励嘛，啊、你把它讲好了，老百姓能买到更安全的房子。这个当然是好事嘛，可是现在你就这样讲出来，我只听到负担，那谁会理你啊？那不是，而且刚刚讲的鼓励，我平常讲，如果要是鼓励，因为我也没有听到任何，譬如说你说政府要负担或什么，他的鼓励会变相变成另外一个什么？你如果要卖房子，有钱一点，我鼓励你去做这个，我有一点资历的人，我去做检查，哦，你看我的房子很棒，那我本来房子就已经是比较房价偏低的，我屋龄又超过30年、40年，我没有那么多钱去做检验的人，那到最后是我的房价就要卖的比他还低。他这个是惩罚最没有能力的人。是吗？我就讲你为什么要？你是要害死谁呀？老百姓日子已经不好过。等一下，我让你看，现在政府告诉你我 GDP 可以保一，请问一下 GDP 保一跟你我有什么关系？我们的清贫族前几天主计处公布的，我们的清贫族是实质薪资倒退到17到19年。你现在告诉我你保一怎么样？保一我的薪水会增加吗？在这个节骨眼上，不要这样。理想大家都有，好不好？我的理想比你还高，我希望世界和平。但现在到处在打仗，怎么办？它不是理想的问题吗？重点是这件事情真的只是花敬群一个人就这样放炮出来吗？如果真的是这样，难道整个政府不需要有人负任何责任吗？来，怀萱。好，这样来看，老屋要建检是真的还是假的？我们来看看一开始这个花敬群是内政部次长，就直接告诉大家说，这内政部正在研拟修法，要推动30年以上的老房子买卖要附上这个建检的证明。好，结果这个状况之下，全台湾有384万户就会受到了影响。就房仲赶紧跳出来说，你等于是判中古屋的死刑啊！还说这建检费谁来负担？是政府还是民众？已经有技师就说，这个检查的费用恐怕很。
很庞大，在刚刚我们甚至提到甚至有达到百万。好，蓝委怎么说呢？就是说他们说打压建设人民财产，还直接说民进党骂共产党，你们也差不多一样，还说呢民进党简直是恐怖分子制造者。而这时候也看到内政部长叶俊荣这时候好像改口了，他说这一切是鼓励性质，只是一个言义的构想，不会影响到交易。甚至连这行政院也跳出来说，这政策还不成熟，也还没有报请行政院，还是任何涉及到民众权益的政策，相关部会要积极与社会各界和立法院沟通。好，花敬群这时候又跳出来说啊，各界的意见虚心接受。而这时候另外一件事情，大家也注意到，就地方是不是真的要涨这个房屋税啊？因为现在全台湾有12个县市，明年地价税、房屋税都将上涨。好，包括台南跟台北要追溯适用2001年以后新成屋。好，这时候我们就看到这财信传媒董事长谢建和就说了，谢董就说，他说等这些打房的税制上路之后，将来的民众买房子有如在拥抱炸弹一样，在未来的房市呢，可能要经历一段漫长的暗淡期。还有苦主跳出来，我们看这台北万豪酒店的董事长就说，他说台北市呢就推着加强版的房屋税，再加上今年度公告地价一大涨30%，连水费也大涨3倍，他说简直是连中3枪啊！他说每一年就光是这个房屋税、地价税合计就2.2亿元，如果撑不下去，他就干脆把这个饭店关起来。好，我们看到这房产业也说了，他们说这高房屋税啊，让这个豪宅、商用 BOT 都死了，还说倍数计算的房屋税呢，等同是要去抽保护费，非常的不合理。而现在大家更看到，难道现在一个台湾还是出现两个世界的状况吗？因为主计处就推出最新的公布，就是说8月份的失业率达到4.08%，已经创下2年来的新高，已经是连2个月登上4字头。甚至特别注意到，是20岁到24岁的人失业率是达到了13.43%。这时候国发会主委告诉大家说呢，现在因为正值就业季，所以这个数字应是正常。好，来看主计处还告诉大家有这样的统计，去年呢40岁以下的工作者呢，年所得倒退17到19年。这时候专家也要告诉大家说，这个数据还没有把一些通膨的因素给算进去，甚至说这个清贫族呢，比官方统计恐怕还更穷呢。好，来看主计处告诉大家说，预测在今年的 GDP 是1.22%。主计长怎么说呢？他说绝对至少1%的成长，我相当有信心。好，另外主计处呢也公布了2016年的国民幸福指数统计，说台湾在39个国家当中排名16，比日本、韩国都要高。好，那么说在这个所得跟财富的领域更高达第2名，真的感觉到第二名吗？连立委都骂了，他说这个拿出去会笑死人呐、啊，别再粉饰太平。有没有？恭喜你，我们是所得跟财富领域第二名、啊，好不好？有没有很开心 ？OK， 好。然后这时候呢，你告诉我所有的 GDP 是怎样？现在对老百姓来讲，我就讲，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跟当初以前我们在批评马政府的这一段有什么不一样？一天到晚拿数字给你就好了，我不要数字，我要我的感受。尤其是讲说30年以上老屋买卖要付建检的话，姚老师刚才也特别提到一件事，还记得台南那栋大楼？是。各位，它不到30年。那是怎么样结构？然后你说老屋买卖要付建检，也就是说你要卖房子的时候你要付建检，那意思是说你只要不卖，你房子算60年，房子结构再危险我也不会强迫你怎么样，反正你住活该倒霉，那你家大事不关我事，卖的时候我才要你，通吗？就跟刚刚姚老师讲那个车过程当中你应该维持安全也不一样嘛。这整个所有这些，我不知道黄老师这是在告诉现在有很多的这些官跟我们大家呼吸的空气不一样吗？我觉得如果是关心人民安全当然是没有问题，可是关心人民安全不是这样，如果你刚刚所说他是要绑买卖、那如果我家根本卖不出，我只有那栋房子可以住，我没办法卖，那我住如果你跟我住了60年，你也不管你安全了、所以如果你真的关心人民安全，我倒觉得跟防灾型，所谓防灾型度跟不一样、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是考虑在哪些地方，譬如说断层带啊，或者是那个所谓土壤不适合的地方啊，类似这种东西，还有包括边坡地，你知道那边坡地，我们最近看到那个新闻说，差一点那个第二个小林村又出现了，就红叶村嘛。所以事实上，建筑物建在那种高危险地区，那是整个政府要作为考虑，而且政府要花钱去做这件事情，不是老百姓花钱哦。所以如果你关心人民的安全，事实上不是绑买卖，绑买卖绝对不是关心人民安全呐、是有房子可以卖的人才有可能注意安全呐、那没有房子可以卖的人怎么办？所以我说，如果你真的关心人民的安全，你应该把关键点摆在哪些边坡地或者哪些地区，这个房屋我要政府花钱去把它建构起来，那才让人民能够安全住嘛。就是说他当时买的时候没有想到这些，你刚刚讲那个台南那个大楼的事情，事实上是
你的检查是第一步，大楼检查是第一步哦。你至于三十年后的房子，应该是看它站在建在安全地方还不安全地方，比如说台风就会经常侵袭的地方，或者是地震会经常侵袭的地方，那才是政府要花心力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你如果把钱摆在对的地方，才是关心人民。如果绑买卖，根本不是关心人民的健康啦。虽然说老屋建检构想很好，老屋建检构想很好的前提是。政府出钱，那才是构想很好。如果人民出钱，哪里是构想很好呢？你如果要买卖才能老屋建检，你是让那些有能力把房子卖出去的人才有安全可言。而且黄老师，你这样算好了，如果大家来讲，刚才不管六千到一百万了，是，我们不要算那么多，大概说一个建检，你如果真的做比较像样一点的房屋建检的话，我想就这样，五万十万差不多吧。那这样做不来，哦，做不来，你看还做不来，有将近四百万户哎。我如果就拿十万来算，它有四千亿耶，安全的不可能这样。你假如说随便做的话，就像现在国外哈，美国它是有这样的第三方公证方去做建检的工作。那你交这个要买卖的时候，他会双方协商，他会给你一个建检报告，那个也是比较粗劣的。OK。他也不会规定你在过户的时候，美国也不会规定你在过户，你一定要交这个证明。是大家私下觉得安全有必要，所以他们会协商。比如说，我发现你这里有漏水啦，有龟裂啦，那他们会协商价钱是要增减的问题，所以这个是比较合理。但是你假如说我们现在是注重的是安全的问题，就牵涉到结构，那绝对不只是三五万可以做的。那建筑师他三五万，他建筑师他不会跟你签证的。那如果这样更不得了了。建筑师签证三五万，他还要去扛负担，对啊。所以现在为什么台北市那个违章建筑为什么会推不动的原因，就是因为建筑师他你两三万的事情，建筑师为什么要跟你签字下去？所以就是小建筑师随便盖章的那种建筑师去做嘛。OK， 所以当然就会做不好嘛。我们光是看到这小英政府的官员到底发生了什么这样的事情呢？光是一个政策可以一天之内变化这么大。我先讲了哈，我觉得花敬群你花了次长，你现在是次长，不是花教授的身份啊。如果你是个教授，你在研讨会讲这话，其实大家讲一个教授的看法。但是你一个次长在研讨会讲这种话，人家就觉得说这个是政策哦，所以你的身份的转变拿捏，恐怕你自己第一你自己要先做好的功课，因为我相信一定是没有，就算是内部有构想，你看连部长跟他讲话都不同意。没有次长，刚才郭文讲，次长到今天到今天还跟你讲，就是要。对，我知道，可是你就算部长跟他也不同调，立法委员也跟他都没有沟通嘛，所以我认为那是他的理想哈。可是我弄一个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呐，我今天在来之前，因为老说我刚看到这个消息，我也很惊吓，因为各位，我住了就四十年的房子，我就是那个真的没办法换房子那种可怜的人，你知道吗？真的是这样。那我可是跟一个朋友联络的时候，那不会影响到你啊，因为你不卖啊。这个政策就变成搞得我不敢卖嘛，对不对？就变成这样，我只能一直住那种旧的房子嘛。可是我今天跟一个财经专家讲过话，他自己的切身之痛是这样，他还蛮赞成的，只是他觉得说他的那个配套不够成熟，因为他说他的切身之痛是他曾经买那个房子，因为资讯不透明，就买房子买回来不久以后，业主开始也出，就开始倾斜。花你知道吗？他就土壤异化，找人来灌浆，自己还搬出去，花了四百万，他就说，所以他花了四百万哦，所以他说，台湾有些房子确实就是有目前这个问题，有浅市区，有土壤异化的问题。如果说你资讯不透明，但你储备了可以出问题，已经都交屋了，来不及，所以大家认为说这是保障。房仲其实有求长期，他有一定的求长期。他问题是买了两三年又开始出啊，你要找谁求长？所以政府应该关注这个东西。所以没有，所以他认为就是说。这个是保障买屋的安全，这第一点。第二点，他认为如果你的房子真的有问题，你本来就不应该卖哦。只是说这里面他引发了一大堆的问题出来，就是说我们刚刚所讲的，你这个是鼓励吗？如果鼓励，你怎么是绑买卖呢？那就会像谢律师所说的啊，五级可以干砖，然后健检报告过，我的房子身价高，摸级的摸哈抖，这不是鼓励，这是惩罚。那也许花次长本来一起想说带动都更呐，或社会住宅一起来弄，但是我就请问你啊。都跟这个时机对吗？我们都要讲房屋税啊。如果你照讲把房屋税拿进去的话，还有告诉你，这时候配合都跟，如果再降，因为房屋税，今年有很多人收到房屋税的时候都超有感觉的。那谁敢都跟？我问你，我那天还听到有例子，他可以给诱因啊，比如增加容积率。那你现在诱因没有给吗？我听到的是，你知道吗？我有朋友说，他的朋友住在文宁苑。光看金门不会为什么？因为房屋税增加一大堆，所以你这个政策都是背道而驰的。你的社会住宅蓝图在哪里？地在哪里？对不对？所以
就一大堆的问题，这需要很详细的配套。所以也许你的利益良好，你的方向是对，问题你讲太快，配套不清楚，搞得部长次长讲话不一样，说是鼓励一下子又强制，可是鼓励好像会变成惩罚，搞造成一个不成熟，时机不对，好的想法做出来会变成什么灾难跟恐慌。明报现在已经演变到这样了，连行政院出来打脸，内政部长出来讲的不一样，可是次长还是告诉你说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要走的方向或什么这些，那是不是就应该这样子？如果真的有理想的话，上头不支持我，走人呢、啊？要不然这上面觉得你这个市长或是你的理念太伟大了，我没有办法在政治上面跟你做某种程度的妥协，那我就叫你走啊，总有一个人要讲话吧。现在就是整件事情，要不就我自己打分数，我100分；要不然的话就是我觉得我讲完话以后啊，惊吓，惊吓就惊吓啦，那拍谁？那明天再说，就这样子吗？像这种弹头学者哦，赶快走人是吧？呀，哎，我台中，我从出生住在那里，快60岁了。那你我们家好得很啊，9/2都肯过，那你叫我们见解什么东西啊？所以说，你怎么会说我？那你说你刚刚提到的维冠大，我刚才在查，他1994年完工，他有30年吗？没有，他才20几年，他倒啦。那你怎么会？其实台湾老的建筑反而比新的建筑要安全，你知道吗？因为如果你看我们家自己盖的，我们自己就自己监工啊，对不对？那这你说你会质疑我们家自己住，然后还不安全吗？那你现在就是我们台北有很多危楼，你应该要去见检是那些危楼，你赶快改善嘛。刚才没有人说提到他朋友住在什么危楼，像我朋友也是住在那个什么大直对面，他们盖捷运之后，那个已经倾斜了，他已经买了倾斜，然后就告奶告爷爷哭奶奶，结果没有人理他。那你现在此言说我见解什么为了大家安全，如果你是大为了大家安全，你就免费替大家做见解，而且见解你不是漫无目标的见解吗？当时这个今年这个台南地震发生的时候，他发牢屋见解的事情就喊得很大声，那当时是有设定目标，就是说你的是什么异化区的，那你的这什么建筑结构有问题的，那你要有目标性的见解，然后见解之后你要设法去补强啊，你不是见解完之后哎、欸、我叫你交钱，然后呢你管你卖得出去卖不出去我随便你，哪有人这样子做的？那你不是弹头你是什么？所以你这种继续留在这个所谓这个内阁里，这次只是因为没有形成政策。好，万一他事先都没有讲，然后就突然就嘣就出来一个政策，那不大家都要实行的吗？我告诉你哦，从这个房子的税，包括房屋税这件事情，民怨也沸腾啊。从这个房屋税，每个人涨，大家涨平均涨2.6倍。那有些地段，你为了惩罚地保，然后打到一般大安区这个住30年的人，我请问一下。大安区30年前是什么地段？你现在是扣什么税？这种连番对于房子居住，哎、欸，你到底是打房还是打老百姓啊？你应该打那个炒房交易税，炒每次都频繁的炒房的人啊。那我住这30年关你什么事啊？那你这个要真的合理啊，你房屋税现在大家你看住完文林苑50涨50倍，你叫他怎么住得起？昨天不是还有人讲说大安区一个店面，他。那阿嬤要给孙子说不要，他一个月要缴60万的房屋税，一年要缴60万的房屋税，他住不起啊。你说你这老板，你这个打房打的是要让大家有居住的安全嘛，居住的所谓的正义，然后跟居住的这个所谓整个有家的感觉，就要变成我家，我住在这里已经10几20年，你突然跟我讲说你我要征你的税，真的扣比以前更重的税，那我怎么知道我以前这里是什么？欸、很多市区以前都是这种荒凉的地方、欸那我怎么突然你跟我说我这个是精华区啊？你还给我算路段率，算什么一大堆？我当然同意说你豪宅或是说一些东西你居住这一上面炒作囤房，好，你可以自，但是你对于自住的人，你要点，因为他是他的家、欸，他不是他赚钱的工具、欸，哎，所以第二屋你可以加重。对不对？这合理嘛？你不是我现在住在哦精华地段，我从50年、100年就住在这里，你突然跟我说我要增加房屋税，增加50倍，你这样子合理吗？哎，住在那里的有50倍可以增吗？
对，所以这分清楚，这是科批了。OK， 对，所以立法院通过，立法院通过是说有地方，对，有地方得征，对，你这样双重下来，大家就受不了了嘛。所以刚敏凤讲，所以你看那房屋税如果这样来算，因为以台南跟台北，它还是从2011年，因为本来说2014年以后，但是结果后来呢又大开一个门，就讲说没关系，因为大家说那地保呢，地保在2014以前好，结果就搞到是2001年以后的，只要是新成屋，全部都用这样的一个房屋税。所以我说今年收房屋税的人会很有感。尤其是这个会影响到都更，都更有很多人就是一辈子那个房子，大家也鼓励嘛，因为老旧到那个样，你就翻，等到翻新以后，你恭喜他入了新屋，然后结果他突然讲不要，那因为我每一年如果我要住在这，我每一年交的房税，康敏凤讲的那种新成屋的例子，那个税率一拉上来，你巴不得不要的那种感觉，这一整串，就我就讲，中央如果现在告诉你说老屋要建检，地方又在房屋税这样逼，你不知道要逼死谁啊？这到底该怎么办？然后现在告诉你一堆的数字，明显你要开心了、啊，我们的日子很好啊，真的过得很好吗？真的批评，真的才不比有全世界第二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就老讲啊，每次啊我来录影的时候，我经过瑞光，我真的是觉得哦，真的是一条路两个世界嘛。一进来，哎、欸、，Lamborghini 几个真的超跑的跑车都在。真的都在瑞光路设厂，我真的不晓得是卖给谁。每次我开的是一个破破烂烂的国产车，然后瑞光路开进来的时候，真的是跑车那边试车，我真的是在想。然后特别是哦，年代外面哦，他公车停哦，就旁边也是跑车在卖跑车了，然后外面就公车停，他来等公车，真的很多人上下班的时候，特别在下班的时候，那边很多是上班族，下班在搭公车啊，有些人里面在逛着，在要准备要买跑车，我真的是一个台湾两个世界。那新政府要怎么？特别今天主计处又公布失业率8月飙升了嘛？我觉得他还没公布的是一个我们年轻人，譬如说20岁到24岁的失业率是12到13%哦。你12到13%就代表40000多年轻人是失业的哦。你刚不出学校，这些年轻人又失业，所以我记得刚大选完的时候，我们副总统陈建仁在笑马英九说：“哦，你1233都跳票了，你现在变成142嘛，142就 GDP 1嘛，啊，然后你的那个失业率4嘛，啊，那个你国民所得2嘛。”我不晓得现在蔡政府执政之后，当然啦，短期内我不可能期待你的经济硬指标这些都变好转嘛。可是你不能官员的感受跟民间实际的感受落差那么大嘛？你不能冷冰冰的数据跟他讲说，哦，我要全球第二，干我江鹤，哎，数据他们行吗？鬼才相信呢、欸！我真的哦，觉得我说官员的实际落差不要跟民间感受太大，实际拿出成绩出来嘛。那你的政策是什么？我觉得要翻转失业率。你要主要你的政策嘛，五大产业，你的五大产业怎么创造就业率嘛？没有嘛，创造大的就业率，你要制造业哦。啊，你现在生技这些没办法制造，没有创造更多的那个就业率哦。所以你们的经济硬指标看不出方向嘛。特别两岸这一块，两岸关系做不好的话，陆客不来嘛。嗯。会不会连锁反应？会嘛？所以失业率会不会持续飙涨？我觉得搞不好到年底的时候到5%，哎，会不会？所以我觉得这些民众的感受，其实比主计处公布的数据有更残酷嘛。OK， 好，不过我们光是来看这个有关失业率的部分，大家光是看到失业率已经创下2年新高，但是我们的官员整天是怎么说？他说是实属正常，这样的回应正常吗？不，他只是比较诚实了。嗯，你怎么这样子讲？不，因为全世界经济都在下滑。嗯嗯，我们大概马英九卸任那个时候大概3.4嘛，那现在4刚破4，刚破四啊。那我认为还会再扩大哦、啊，这个也是讲实话了。OK， 比如说你证券交易只有不到800亿，嗯，那我知道有很多证券业在裁员嘛，嗯，这个是在扩大嘛。我们是讲实话，房仲，你将要出现这种事，对这个，那然后讲说，要房仲也死嘛？是啊，那房仲有人就说去年就有大概1000000家倒了嘛，嗯，那今年可能要再收掉1000000家嘛，对不对？观光，嗯，观光也会联动餐饮跟百货嘛，对不对？所以。因为我们1%大概只有12万人左右了，不到啊，所以你去算嘛，这个累计的数字了，所以再扩大可能性当然是很高了。嗯，所以我是觉得以后什么官员啊，什么总统府啊，就具名发表。嗯嗯，到面对现实嘛，你既然敢讲这种话，就具名啊。嗯，哦，那不要说躲着不敢面对现实，比如说我就具名啊。嗯，我公开在电视上公开讲，对不对？那。这个问题当然要面对了，因为事实上在这个节目我以前也讲过了，就是说老百姓关心什么议题，事实上在今年6月台湾指标民调就做过了，嗯，那经济议题76%，对啊，
76%、啊，石安第二56%，我印象很深啊。那接下来还是什么转型正义啦、不当党产之类的啦啊，所以还是要回归正题啦，就老百姓关心什么啊？那最好是其实给人家一种感觉，就是我要带动全台湾的人来讨论怎么投资台湾，怎么创造就业，你要引起这个氛围吗？而不是让大家来讨论说怎么样会让台湾的房子，尤其是中下阶层的这些30年以上房子会死一片的这种感觉、啊。就什么都以这个为准啊，能够造成投资台湾、创造台湾就业，这主要议题。Okay. 那任何跟这个违背的，我现在暂时都不做。好，那理事长，请问一下，像刚才我们所讲的这什么30年渐减这个，它不只是会让很多30年，我们说其实呢，已经收入不是高阶层的一些人，他的房子可能会面临到威胁，还有旁边的产业啊，包括不管房东或所有这些，大概都会受到影响。现在我们整个房市市场哈，因为我们太多未确定的因素，所以会把这个交易量打趴，跟股市一样。现在股市在涨，但是呢，它交易量爬不起来。现在房市跌没有关系，大家觉得说景气循环正常。但是呢，我们政府这种方式，本来它要出量了，正常的循环是它跌到一定的程度，建商在降价了，量也要出来了，突然之间你又房屋又增税，所以大家又在观望。所以你一再的去压缩这个交易量，有一天这个交易量打趴了，它再也起不来。我觉得今年的这个经济成长率啊，不是保一啊，是保龄球了。它根本保龄了。八年呢、啊，我说啊，八年都有一次负经济成长率的魔咒。你看这个从陈水扁上任那一年，马英九上任那一年，现在蔡英文上任这一年，其实我们最近从这半年往前推一年。经济成长率是负的嘛，这四季你平均一下，经济成长率已经是负的嘛，只是说现在下半年会好一点，是因为去年上下半年是负的嘛，所以你基期比较低嘛，所以现在一再的用这种包括房屋税一刀切这种做法，你看其实这个房屋税会让地方政府这样扩权，都是财政部惹的祸嘛。他2014不要颁布那个什么老屋增建禁令，他把它解除掉了，说你们可以去针对老屋。所以我们现在下手是对什么？对这些瘦的鹅在拔毛嘛。这些瘦的鹅就根本都是老屋自住的，我自住的你还拔到我的毛。所以我们在讲说刚刚讲都更嘛，你说都更，有的人就讲说啊，政府也这样讲啊，都更给你们都更以后，你房价就涨了、啊。你已经房价涨了，你多缴一点税有什么关系？这个是胡扯啊！我都更是想要来住的，我是持有啊，我房子是持有，是一辈子在遮风避雨的，没有赚到钱。我根本没卖，没赚钱啊！你说我赚钱再去缴税？所以他的逻辑就是跟你讲说，不会啊，那你就把现在那个都更的房子变得比较有价值，你就把它卖掉，你去买别的嘛。对啊，所以他们就逼你搬家嘛，他就等于是在逼你搬家。你卖掉买别的，你还不持有税根本就没办法，他就这样子、啊，不是挺好的吗？对啊，官员活在云端啊。对啊，这所有这些就在告诉你，其实如果要这一系列的政策能够帮助年轻人买房子或什么，我也支持。但问题是，他没有办法做到这些啊！你就让所有的人都很惨在这，尤其是要是我们在节目里面从当初马政府用的所有的数字，我们大家都说你不要拿数字来告诉我，你要拿真的让我感受得到的东西。但现在看到的又出现了一些这样的东西啊。对啊，可是就是说有些东西是我刚说了。拿出来太快，可是像经济成长预测这种东西是定期每一季都要公布的，这个你就把它当作定期工作。而且那个这一次我确定的，这次公布的人是主计处的专员、专门委员，然后这次公布的人跟马英九时代就是他公布，啊，同样一个人，所以其实也没一样啊，他完全不好，完全一样的嘛，就是工作者是一样预测嘛，预测从来不准的，对，所以他没有政党的问题，他其实就是公务员，一直工作到现在。那在公布这个数字，反正，对民众来讲，其实已经无感了。他有没有什么特别上或特别下，或者因为你本来预测的目的哈，因为你现在主计处也有预测，2017年都开始预测了嘛，预测前其实本来世界各国预测的目的是给所有的产业，它做一个
做一个参考，做一个指标，说大概发展会这个样子，所以你可以预计你自己要不要扩仓。其实也不要自卑，那个 IMF 还有世界银行也从来不准的。对啊，都不准啦，因为可能他都要记，不管怎么都不准，他都要预测。那你不准到他隔季对啊，隔季就会他就要一直修一直修嘛，35%哎，对啊，他就要一直修一直修，然后他非要这样做的原因很简单，很多产业必须要依赖这个数字来做。调整做计划或做调整，所以这一方面其实也不要太去在意它，除非它一直调整向下，或者一直乱调整向上，好像要喊话一样的啊，我们明年会增加1%，增加2%，这样这个都是政治性的操作，就没必要。只要是属于专业性的评估，公务员所做的统计，那事实上对民众来讲它是没有什么任何意义的。重点是我们的官员，重点是我们的官员，你这种数字你也可以不要公布嘛，他反正就公布在网站上。尤其是那个幸福指数，然后我们的所得财富是第二名，对啊，这个，然后前几天告诉我，清民族实质所得倒退17到19年，你让年轻人看，他完全不知道，他没有感嘛，对啊，所以这种数字你就因为它是一个。原有政策、原有预算持续做的事情，新政府现在4年，你不可能相信现在就算公布，假设现在公布经济成长2%，那到我们还要争半天，到底是马英九当时下的种，还是上台以后忽然让他飞呀？任谁都知道，不可能一个政府4年4个月就可以让一个经济成长增加嘛，这个是没有意义。所以你现在公布这些数字，其实它就是例，我刚刚强调是例行性的东西。你就把它公布在网站上，你不要特别去好像发新闻表示你自己很能干的样子，这个是有种政治操作嘛，所以你就会惹起来，大家就觉得你想要得到什么样的讨拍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上以前的政府曾经做过，结果不但没有讨拍，反而变成为后来数字攻击的对象。我想新浪政府只要汲取教训就好了。那黄老师，对现在内阁来讲，是不是有太多的一些部会的所有这些人，包括刚才讲到的，管你是次长、部长，管你是100分的或是什么的，这些是不是有太多都是造成现在整个小英政府，包括在民调啦，包括在各方面受到影响的一些原因？我一直认为说，政务官其实要有政治智慧。所谓政治智慧就是一种前瞻性。刚刚阿亮刚刚讲到说，这个世界经济循环，你知道台湾曾经经过2次能源危机，在蒋经国时期，可是经济照样上涨，你知道吗？就是你的前瞻性的策略，像我们的资讯科技，在很多年前，因为我有个朋友就在从事过这些工作，在几十年前，他们就有前瞻性做这些预测，说将来台湾要走哪一条路才有机会。你说你即使是一个小国，如果你有政治智慧的时候，你预测的比较准的时候，你国家是有机会上升的。就如果今天我们说世界经济循环怎样，所以我们国家怎样，那我要你干嘛？就如果你的政治智慧是说世界变得好我就好，世界变得不好就不好，那我选你干什么？那我就能随便找一个都一样嘛。也就我希望你用的要有政治智慧。可是我为什么强调新政府应该找点换人啊？因为很多人真的是没有政治智慧。你不要这样，我100分你还要换掉。我现在讲一下，如果这些人没有换掉，新政府执政如果不好，我们老百姓要再等3年半呢。才能再换呢，那真的很辛苦。所以我即使是在野党的人，可是我也不希望说政府做得不好，因为受苦是全老百姓嘛。所以其实有时候我们要新政府换人，不是说看你笑话，你知道吗？因为这些人不换下来，老百姓因为生活已经很苦，再看到这些讲这些话更苦，连心灵上都很苦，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我们希望新政府能调整脚步，找到一些比较政治智慧。所以我以前一直跟那个民党立委讲说，其实民进党的立委比较有政治智慧，因为他们从年轻就一直打拼嘛，所以现在徐国勇上去啦。可是其实还有很多，真的有政治智慧政治人物，像陈其迈啊，还有那个最好赖清德啊、陈菊啊，这些赶快出来当政务官吧。因为不然的话，靠现在这些人，我觉得新政府要撑下去不容易，你知道吗？那老百姓会更苦。所以我觉得政治智慧这件事情真的不是一两天的事情。不是说我有某一位有专业。有专业不一定有政治智慧哦，政务官就是我能够把所有专业做政治性的判断，你知道吗？这样政府才会往前走，让人民看到希望。所以我说，现在即使我的失业率是这样子，我不应该我的政府官员出来讲说这是失业旺季很正常。我要告诉你说，我将来可以怎样？我可以告诉我哪些政策做下去，将来失业率一定会下降。你这样才看到希望嘛？你跟我讲说暑假嘛，学生失业很正常，这我能接受吗？我当然不能接受嘛。那一切都靠世界运转，
来就好，要你这中共干什么？嗯，所以我觉得，如果政治智慧没有，如果新政府不把一些没有政治智慧换下来哦，那我觉得老百姓心里会很苦了，不是只有物质上很苦。好，所以妹妹光是就换上一个徐国勇，是不是根本都没有用？整个大换血了才行吗？徐国勇当然他在发言上，我相信会比童振源同发言人，我相信他是更能够掌握那个脉络哈，然后跟立法院的沟通怎么样应对媒体，我相信他应该会更好，对他拭目以待。不过说怎么样，再怎么样都是政府的化妆师啦。嗯，你本身还是要长得天生丽质一点，化妆起来就会加倍效果很好。如果你长得实在是很难看的话，怎么化妆有时候呢会让他觉得也是遮掩不了哈。那因此整个政府是这样子哈，我们就以讲那个数字为例，就说你看得出来。主计处公布，它就是真的，就像姚老师讲，它就是一个习惯性的官僚的自视的反应。但是你也从过去前朝的教训看到，就是说那些冷冰冰的数字没有办法得到人民的认同，甚至于人家会觉得很讽刺、很反感，徒增反感。那就应该要学到教训。那特别是政务官呢，我会觉得说，就像刚刚讲的，公布说啊，这个就是本来就是这样，很正常哦。我听了我也觉得很奇怪。可是你的主计长就应该节制说，啊，这个数字公布出来反而笑话嘛，不是吗？还有包括。主管财经的嘛，好经济的，就是说这里面反映第一个心态，你的心态里头到底有没有苦民所苦，你到底能不能讲出庶民的语言、同理心的语言，你的心态是什么？第二个，你的心态会决定你的说话，因为你的嘴巴常常说你的心，你的心如果能够苦民所苦，你说出来的话你就是会有温度的。再来第三个就是能力，那就像刚刚这个火旺老师所讲的，我也很赞成，其实新政府明明有一些想法，明明有一些理念，有一些概念是对的，那么你就很大声的说出来，你的方向是什么？那在这边我也坦白说，我觉得啦哈，不管说是蔡英文总统还是林权院长，我觉得他们个性是这样子，他们很求稳，他们也很相信专业，他们的性格比较保守，嗯，所以他们是评估很详细之后才说。但是有时候在这种低迷的状况之下，人民希望改革，希望大破大立，希望的时候，你的愿景，你的价值。你的方向、你的目标，你要大声的说出来，让人民感觉得到、看得到光、看到希望。在这样价值目标之下，我们要采取什么样的策略？我们要达到什么样的效果？你给人民预期，经济常常哦，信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可是我觉得在这一点上头，坦白讲，我必须要说，我觉得新政府在这上面有待努力的空间还非常非常大。不是，妹妹，就算有这样的一些讲出像这样的一些的愿景或什么话，只要出现一个花进群。你前面做了再多，到最后不是大家全部都搞翻了吗？就是这个样子，不是吗？对，所有尤其是刚才郭文讲的，像民进党很多支持者，譬如说房子大概都是30年以上的，有很多都是这样。他听完他就说：“那我选你要干什么？”就像当初国民党，你记得吗？国民党那时候有很多好，你大家讲说军公教有很多传统是国民党支持者，那时候年味金一调的时候，国民党那时候支持者骂的第一句话就是：“我挺你，挺到最后你砍我。”所以到下一次要投票的时候，没关系，那我就砍你嘛。他结果不就是这个样吗？所以你做了再多，一个花进去一段。那现在我说实话，我还是觉得他讲到这么具体，你现在告诉我上面所有的人大家都不知道，我还是觉得好。如果都不知道，显然大家的价值观不一样。也许是在那就请便，也许是在一个讨论的过程。但是老师，我在想，我推断呐，也许是在一个还在一个发想演绎的过程，他的方向也许是对，也许是部内会议初步的一些构想，但是他没有很成熟。你注意看，行政院他的发言一直是说政策根本没有成熟，所以我也要跟全体的政务官讲，你记得那时候小英总统在还没有就任之前，在共识营他讲了一句很有名的话，他说8年的努力抵不过8秒钟的失言。嗯，新政府到今天有多少个政务官就几秒钟的失言抵消到多少的努力，甚至于让政策还没出来可能就先被打死一半了，因为你已经造成了误解跟恐慌了。 okay, 我算一下，我念一下，看那个时间，30年以上老屋要附建检证明，哎，差不多8秒。 OK, 就是8秒就把8年可能就全部都挂掉了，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对，那问题是好，这整个在未来你说这个政策还不是叫一个政策，未来会怎么做，那大家就要看政府到底会拿出什么东西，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可是刚刚明贤在讲的过程当中，他突然提了一段说，对你包括所有的现在大家的日子苦不苦或什么，加上了一个像两岸啦，所有的这些不管是观光或所有这些，我不晓得郭伟，所以像这次你说蓝营八个县市首长过去，对于现在民众是真的觉得说过去只要有生意就好，还是大家会觉得说，哎，拜托你们不要这个地方让大家觉得说你是去乞讨的感觉，或甚或连绿营有人连蓝妈奴都讲出来是这个样子？其实你看国民党去的连朱立伦都不敢去，所以他知道是有争议的啦。
那当然没有错了，观光客如果是团客的部分陆客减少，那这个政府要想办法去帮观光业解围啦啊。可是不一定要用这种方法了，因为你这种方法也不一定能够得到什么效果。可是它的重点是，两岸是不是现在真的变成小英总统的一个最大的罩门？因为好像说，中国大陆一直不断的说到最后，要不就等你10月10号讲个话，要不然就等你明年元旦讲个话，他就是要听那个东西，要不然的话，所有的空间全部都打压，怎么办？不，那大陆要这样做，你怎么办呢？就是说他就是要你讲那个九二共识四个字嘛。啊，这个就好像他现在对韩国也是，你萨德飞弹不给我撤，你等着看。现在韩国跟中国的自贸区的进一步的规划全部都停了。那普京会怎么办？普京会能够说我萨德飞弹不装了吗？所以我的意思是说，那蔡英文并不是都没有回答了，只是说他回答的方式大陆就是不过关嘛。比如说中华民国宪法，你也可以照里面找你要的内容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那更容易找。那大陆就是死不要嘛。那死不要就变成没有错了，台湾老百姓有一些会受到冲击了。那冲击政府的态度就是，那我怎么帮你纾困嘛，帮你减少你的压力嘛。我再举另外一个例子了，比如说菲律宾跟中国也发生黄岩岛的冲突，那他就说你香蕉不要卖了，那菲律宾的蛟龙也不知道怎么办了，就跑去骂政府啊。可是他们骂政府不会说你们把黄岩岛让了吧，不是这种回应方式嘛。可是国民党他那个叫做九二共识请愿团呢，就是政治搞成这样就是很 low 嘛。啊，你应该去提说我们跟中央政府一起来共同面对观光业的困境，你要帮我解这个围啊。我知道傅昆萁受伤很重，花莲嘛，那花莲你把问题拿出来，大家一起来帮你嘛，而不是说哎，我黄岩岛就不要了啦，我九二共识就我们就是属于九二共识县市。不过这类比我不同意，因为九二共识本来就是国民党的主张。如果今天说国民党县政府说我不要九二共识，那才奇怪，你知道我讲意思？九二共识不要忘了，九二共识不是一国两制。你是用九二共识去跟大陆要东西？不是，但是我现在讲说，他九二共识是原来国民党的主张，所以你说今天大陆说你要用九二共识才可以，我才可以，比如买你的水果或买。如果你作为县长说，我本来就只支持九二共识啊，所以你可以来我这段买水果，我不觉得这样，你比人黄岩岛就是卖台一样，好像说我把台湾卖掉一样。绿营的人讲起来，觉得这好像我觉得这样讲法太恶劣了，因为他忘了九二共识国民党创，没有，民党很多县市长，国民党现在又不是执政党，对，但是我现在是县市的执政长。因为大陆如果说你没有九二共识，我不跟你交往，那我说我这个县市我是国民党的。黄兄，不像跟黄一党那不一样。黄兄，我跟你讲，话可以这样说了。我举例了，比如说有很多学校是欢迎陆生的，那也受害嘛。那些学校可以公开站出来，比如说世新啊、文化大学，他可以说怎么是反而我们受害呢？这种话我讲是公道 ，OK， 对不对？观光客一样嘛，有一些观光业者可以站出来讲，说我们是最支持两岸和平发展的、啊，结果你惩罚到我，那这个我也觉得公道。那国民党的县市也可以这样讲啦，可是你组团去大陆跟人家要东西，这很难看嘛。郭委员刚用到请愿团，对，我的看法是，其实你如果在台湾开记者会，你说我其实我们国民党是主张九二共识的，那你干嘛惩罚到我们？结果我傅昆萁的花莲县现在受害最重，这个我觉得公道，你可以讲。好，也许用请愿团是有点过分，但我说九二共识这，你不能把九二共识说的是黄岩岛卖掉一样，这两回事嘛。九二共识一直是国民党主张，我在选前就已讲过。这个活动是国台办办的吗？我选前人家我选前就讲过，我说，如果民进党认为不要九二共识，但两岸可以继续发展，我同意，拿出东西来。如果你拿不东西来，说真话，如果讲一句实在话，如果蔡英文的两岸政策是维持现状，维持现状就是九二共识，九二共识国民党跟两岸交往就是九二共识啊。那你现在不要九二共识，然后说要维持现状，现在其实已经改变现状了。我这样讲就是这样。我觉得阿良用那个九二共识请愿团其实很不公平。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陈菊、赖清德、阿里、苏志芬过去大陆争取对岸让利的时候，农产水果这些，这不是按理说他们是什么吗？他是不带前提去的嘛？你不能讲说这个不带前提。赖清德，你看他私募鱼气作受到影响嘛？啊，过去民党很多绿营支持者讲说私募鱼气作就是被统战嘛，叫赖清德赶快
澄清说，哎，没有没有，这是经济，这是经济嘛，这是经济因素嘛。我来讲啊，我来讲，现在我们我觉得你们过去阿扁执政的时候，两千年阿扁520就职演说讲四不一没有，他有没有在努力？有，我觉得他努力往中间靠。我觉得目前蔡英文他努力怎么去努力创造两岸之间的一个稳定嘛？你要维持现状，你要做到至少文化跟经贸这一块是稳定嘛？如果政治还是僵局的话，啊，你不能说哎，民党去走啊，然后就是爱台湾；国民党过去啊，就是亲中卖台。我绝对不能用这种方式嘛！你上层的结构九二共识，你不管它是哪四个字啊，你要讲把它搁置嘛，搁置政治争议，你底下怎么做嘛？你陆客维持嘛？啊，你经贸你。私募鱼去做这些维持就好了嘛？谁把陆客跟私募鱼去做连接到九二共识的嘛？明明显明显，什么时候九二共识变成搁置争议？上次在这边你就一直凹说是搁置争议，我们就一再讲。我告诉你，这次不是国台办，你注意看他们发言字词里头，坚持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对不起，他讲他们的，我们讲我们的啊。县市长没有人在现场说出一中各表。你在人家屋檐下，人家讲一个中国原则，你们就这样接受了，而且很高兴的接受，而且拿着九二共识回来问台湾为什么你不接受。问题在这里，你们每次都讲陈菊、讲赖清德、讲苏志芬，对不起，他们去中国从来没有在一个政治前提，在所谓的九二共识一个中国原则底下，甚至于对不起，陈菊去的时候说，你听我讲话，陈菊去的时候他讲什么？我们的中央政府马总统，赖清德去的时候说什么？台湾人有主张自己独立的自己的意愿选择。没有没有，你回答一句，他们有没有拿台胞证嘛？所以，我告诉你，他们至少没有在九二共识底下。对对对。那我你那国台办来的时候呢，拿的是什么？我就要这样问你嘛。对对对。所以我今天要讲的是，对不起，胡旺老师，一个国家可以再怎么内部竞争都没有关系，对外是要一致的。你知道这个作为很像什么吗？很像2004年的时候，你这样讲法不公平的嘛？你要国家嘛？你要一致。连战去了，国民党只是九二共识，你为什么跟我们不跟我们一致？对不起，你们的九二共识叫做什么？马英九已经在马习会昭告全世界，是一个中国原则九二共识，在洪秀柱以后，已经把九二共识转换成一中同表，这才是改变现状。你要在国民党的党章里面就写的九二共识一中各表，你们现在什么？你们现在你跟我讲这个，出来炮轰洪秀柱什么？现在没有讲一中各表，洪秀柱你跟你说。一中表是最高，等一下，表不能拆掉哦。你要讲两岸在国内要一致，国民党主张九二共识，两岸和平发展。我说对外，对外要一致。今天民进党要跟谁一致？要跟谁一致？很简单啊，我们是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是吧？对啊，这样应该一致吧？对啊，对岸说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好啊，你们没有人讲个表啊。好，请问一下，你这不是在改变现状吗？你有坚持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吗？可是你接受中国定义的一个中国原则呢？我们人在人家屋檐下，他们没有讲是没有走，没错。但你们提出更好的方法吗？你们只会骂国民党说不敢讲一中各表，你们做了什么？你们今天你们两岸关系倒退耶！你们今天最糟糕的是你们执政党却什么都做不出来，还敢讲别人家底下。遵从人家的规则，把台湾变成中国的一部分。没有了，没有了，他们绝对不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没没，不是，对人家讲一个中国原则，他们不敢吭声。我讲一句，他们不承认。你们今天是执政党，你们让两岸关系倒退，还敢讲别人？我真的觉得很奇怪。我请问一下，马英九的两岸关系是建立在什么上头？建立在不断的叩头，不断的退让，那是你们的讲法。那是你们的讲法。没有，我讲一句就好。如果在马英九，是你们的讲法。在马英九执政，不是因为九二共识输掉了，是内政输掉了。马英九执政八年，我们可以参加 ICAO， 可以参加 WHA， 可以参加 UNFCCC。现在我们没办法参加，为什么理由？为什么原因嘛？如果你们认为马英九做不到的，那你们另行一条路吧。你们可以宣布台湾独立嘛？你们可以直接宣布独立啊！奇怪啊，韩国的艺人有去抗议朴槿惠，说你为什么要装萨德飞弹？没有装萨德飞弹之前，他们都可以去大陆啊。但是他可不可以去说，哎，朴槿惠你破坏现状啊？你装萨德飞弹是在害我们啊！菲律宾的蛟龙有没有上街去？我理由简单，会这样子吗？就是要维持我理由简单嘛。我选前就是强调，你不要九二共识没关系，你如果想出一个方法让两岸是和平发展的，台湾有进展，是吗？你想出个方法吗？朴槿惠现在也在努力中嘛？那你们努力什么？你告诉我还是不理他吗？你们努力什么？你告诉我。黄老师，我只讲一点就好。国民党这些县市长的作为，其实是给习近平一个讯号，那个讯号是什么？台湾内部是可以分裂的，对蔡英文政府再逼紧一点，再逼紧一点，就非得他逼九二共识不可，因为有那么一部分的台湾人就是愿意过来接受我的规则。那把他抓起来用叛国罪嘛？台湾用叛国罪抓起来就好了。太大
两岸关系本来就不同的看法，这个什么，这个不是一个民主国家正常啊？国民党都全部都叛国罪就好了嘛，抓起来就好了嘛。是政治，不是法律。明凤，接下来会碰到，你看现在已经是九月多，接下来大家传统上都会说十月一号是十一什么长假啦，或什么，本来以前观光啊或怎么样，现在如果这样的话，如果讲说那八个县市首长的一些县市，他们会不会国民党会不会绕过，就是绕过蔡政府跟两岸之间有这样一些观光？那他们会不会刻意就是好这些县市的好像就比较多人，然后其他就比较，然后到最后就告诉你说对，就是有这样的一些压力在，会不会出现这种状况？因为我觉得如果有这种情况，有这种差别待遇也无不可啊，对不对？那你就看你中共到底给这个八个县市多少善意嘛。从目前签出来的八项利多里头，我看不出来。好，都是什么？你来我这里办展览，我去你那边办交流。请问一下，这个对陆客跟现在目前的所谓观光产值有任何具体的承诺吗？也许我只是糊弄你一下，那你回来就跟台湾做一个分化的作用嘛。我们九二共识的城市呢，有一个什么特别的八大利多，但是八大利多，你要做这种事情啊，你起码要跟国台办要到多少人数，多少人数到花莲，多少人数到台东，好，这个团有多少带到去，然后形成跟非这个九二共识的限制，形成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落差，你才能够造成一个影响嘛。那我相信你要跳着玩啊，对啊，跳不能进台中，对吧？那你说在台中，如果你车子没有油，请你推到苗栗再去加油，那你飞机千万不要哈，不要在桃园降落，因为是民进党执政嘛，对不对啊？然后甚至有人说，那这样连加的汽油都要叫九二无铅汽油，因为九二共识不是啊？那你就是说你产值拉出这么多来，你才会对现在政府所谓有压力嘛，对不对？有这个所谓的迫切的需要，否则现在只是一种这个口水战，一种分化而已。但说实在，你民进党中央，你9520已经讲成这样，你再让也没有了啦，你要怎么让法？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当然这两岸的沟通不是说一日一夕的事情，目前也持续在沟通嘛，有些事情还是要再做，但是有些东西时间没有到，那你就没有办法开。那我也不相信中共会做绝了。他现在呢，眼前八年四年，好，不要讲八年了，四年，眼前四年就要跟小英重叠四年。我两岸关系持续在一个只跟国民党做朋友吗？那其他这个国民党的这个八个县市，有时候是外岛，连江跟金门有多少人啊？所以，那你持续要整个跟所谓只有国民党人做朋友，那这样两岸关系如何这个有一个新的进展？而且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九二共识，带来陆客观光这些东西，除了你看产值以外，2018年是最重要的考验啊。如果你这些产值可以压过所谓的大家对于九二共识一中各表或者一个中国的这种认，2016大家已经考验过了，大家就是不要九二共识，尤其是马英九把它改成接一个中国之后，大家就不能够接受九二共识一个中国嘛。那如果这个可以成功的话，那我下次中共说，那你就换八个县市，你要跟我讲一个中国哦，你八个县市要跟我讲统一啊，那你来不来？刚才敏凤所讲要，我不晓得黄老师，我基本上不同意，我一直不同意说马英九输是九二共识，我其实不同意。我认为马英九的两岸政策是做的不是很好，但你说马英九两岸政策有没有和缓？你说我们必须要知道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中国大陆不在乎他跟你台湾关系是进展的，他不在乎，他现在全世界都在讨好他嘛，他哪里在乎你台湾？所以他事实上用这种方式分化台湾，是因为他觉得我爱给你蓝营的这现实上好处就给你好处，不给你就不给你。那欢迎啊，欢迎你给他好处多得不得了 ，OK 啊，那就造成民进党非同小不可以。那我觉得 OK 吧。你听我讲完，你听我讲，我其实不太相信他会给蓝营的特别什么好处，但我比较在乎是民进党怎么处理两岸关系，这是我最在乎，因为他是执政党。今天现实中有点程度，有点像去跟人家要钱一样，这其实有点不太没面子。可是问题在哪里？问题在说你中央政府要怎么做呢？难道你不要两岸关系变好吗？我跟你说，中国大陆不在乎你两岸关系会不会好，因为他全世界都要跟他做朋友，他更不在乎你。你台湾算什么？说老实话，所以我说他是两岸关系是核心价值，怎么会不好？不好是很严重的事情，什么东西？两岸关系是中共中央的核心价值，你以为的？我告诉你，全世界是一回事，两岸关系是一回事。我对大陆了解绝对应该比你多一点，不是我说可不见得。我跟你讲，我讲他对台湾的看法，他是觉得说你根本就在我掌中，你懂我讲意思吗？他不是很甩你，你知道？所以我现在的想法是说，如果我们没有办法让两岸关系变得好，实际上对我们是不利。不会，所以就会于正声降的去见县市长。一个是中央能做什么，另外一个就是。
因为这个巴德先生首长去，会不会造成台湾内部的分裂，或是让中共有一个错误讯息，是说哦，原来台湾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台湾内就把它分成两，台湾内部对这个的分裂，中共早就知道，而且台湾本来就分裂。哦，台湾对两岸问题本来就分裂啊，难道不是我们刚跟他吵了半天，不是就这个意思吗？所以不是因为他们怕这个过去。可是你这样子不是让中国利用国民党来做杠杆吗？然后国共联手了吗？不就变成这样子吗？对啊，那我请问你，忠诚的反对党应该是这样子。我问你，我问你，所谓忠诚的反对党，他一定是中央层级告诉你说国家立场绝对不能反对，但在地方事务上处理，或者地方能够发展，这哪里要什么一定要什么忠诚反对党？这讲太远了吧？中国本来就是忠诚反对党，是对于国家发展更好。中国的统战是怎么样？拉一派打一派，像把剥胶树，这叫剥胶树，把台湾像剥香蕉一样，你知道吗？我今天联合国民党这个次要敌人打击民进党这个主要敌人，因为国民党喜欢跟共产党联合。那你看又来了。你让我们的决策就更线索，你让习近平更有着力的力道。对对对对，我觉得没很喜欢。你们到底什么决策？你们很喜欢靠边？我觉得你根本走不通啊！我觉得梅你这样要地补上不分区可能有点困难了。我觉得你违背蔡总统。承诺，蔡总统讲了，两岸政策是要取得全民最大的支持，要取得公约数嘛，所以代表他的政策不是要争取民党支持的同意，他也要争取国民党所有在野党的同意嘛。那如果你们持续用这种分割的方式、分化的方式啊，国民党就是他觉得国民党很笨，我们没有在分化呀，行政院没有说，就是用分化是我们都亲共投共，然后就被统战嘛。行政院是觉得说在没有预设政治前提之下，交流是好事，对不对？我刚查一个数据，观光客如果陆客减少来台的话，对经济的冲击大概多少？国发会跟主计处有做过统计嘛？减少100万人的话，对 GDP 会减少0.32%。好，那如果去年418万，如果那是假设其他都没有增加，当然啦。那如果以当然其他变数要扣掉嘛。如果减少200万陆客的话，影响 GDP 会多少？那你为什么就要看我们承受，看我们承受可以多少嘛？我觉得某种程度，你鱼与熊掌难与兼得的时候，你看你怎么承受，就跟核四一样嘛。核四跟停电之间，你要怎么承受？我的原则还是一样，不要来。民进党绝对可以用各种方法去做，但是我只要看到结果是让人民生活更好。OK， 好，那现在对国民党来讲的话，可能面临到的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压力，就是会不会随时真的就要关门，导电会有这样的危机吗？因为钱发不出来，包括10张支票兑现1张，其他的党产会已经摆明了说叫银行冻结，国民党今天已经说了要告党产会，告永丰，告台银，因为我开的叫台支，哎，各位你知道台支吗？台支就好像我们家的钱摆在那儿，结果你说要把它冻着，不能动。OK， 好，这未来到底会怎么样？而且有一些退将已经说了，要到党产会外面去抗议，为什么呢？来，怀轩，好像连国民党这个百年老店真的可能会倒店吗？现在看追党产怎么追？好，财讯有这样的一个报道，就是说呢，国民党的资产大概是189亿，中投跟这新裕台是两大支柱。还说2015年底的话，这个中投的净值有154亿元，新裕台的净值是2亿元。那么党产会的今年底要追回这国民党150亿元不当党产，党产会就说呢，10月7号这一天，中投跟新裕台的听证啊，就如果是认定是国民党的附随组织，而且是不当党产的话，就会移转国有。中国董事长甚至还说已经做好了最坏打算，而现在光是来看这个党产会的这主委就说呢，郭立雄说，中投呢为这个国民党啊每一年贡献的14亿元是不当党产处理的优先标的，还要求是国民党要举证中投在民国60年成立时这个3000万元的投资，还有这个原始投资的财产是从何而来。而这时候就来看的是说冻结这个账户这一块部分呢，在8月10号这天，我们都知道这党产会公布了不当财产禁止处分，但是8月11号这一天的国民党开出了10张5200万的支票，总共是5.2亿。8月30号这天还对应了这个1张啊，有5200万的支票。9月1号这一天的国民党将这5200万就汇出到这将近200个党工的账户。而现在最新发展是，永丰银就说了，依据不当党产处理条例，需要冻结银行账户。那么祝祝姐就说，蔡政府呢对这合法的政党政治追杀到目无法纪的地步，还说国民党没有一笔财产是不法党产，更强调必要时呢凯道行政。蔡英文家门口都可以见，还说大家一起来。好，看到国民党秘书长莫天虎就说，如果没有办法提领的话，包括薪水、水电都付不出来。也看到这国民党考纪会主委更强调，说随时可能要倒电了。不过我们来看时代力量，就说他们就说是国民党很穷吗？那时代力量不是干脆去跳楼吗？养尊处优惯了，那么一堆不义的党产拿来尽情的挥霍，然后现在在哭穷吗？你们真的当人民是笨蛋吗？明显你们真的会到街上去，尤其到小英总统家吗？第一个我先讲嘛，确实党产如果现在几乎都所有动产不动产都算被
被那个嘛被封存了嘛。那很多基层党工确实担心，因为我们月底发薪水，大概隔几天，所以他们在担心，大概月底应该这一笔薪水大概从这个月开始大概领不到了。啊，对我们这些有在上节目的可能没有影响啊，可是你对其他的基层党工，大概他们领不到之后，家庭生计会出现影响。我觉得洪秀柱主席讲的比较强硬一点，可是他也反映基层党工的想法。确实很多基层党工酝酿要去那个要去抗议啊，没错，这也是事实啊。这他们有这种心态嘛？当然说党产文会他们做的行为，你觉得说他们真的是依法行政吗？当然，因为银行法来讲的话，你必须要法院的那个裁判或其他，要至少你要有强制处分，法院的强制处分，你才能去查封嘛。那目前，你党产委员会的就形同是从已经把国民党冻结跟查封一样嘛？你觉得这有依法行政吗？我觉得这在法律上是有争议的，所以国民党来讲，第一个一定会打行政诉讼嘛。可现在很怪哦，我们党产条例里面没有诉愿单位。如果党产委员会他做了一个被人家认为有争议的一个行政处分的时候，国民党要提起诉愿的话，他要向哪一个单位诉愿？我觉得他根本完全没有让国民党有司法救济程序嘛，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向法院提起行政救济嘛，只能这样子嘛，然后再那个宣布释宪嘛。而且我觉得在立党产条例的时候，也有诉愿应该是直接向行政院嘛，那就变成党产文会的上级是他的上级机关嘛，对嘛，那变成又行政院内部的官员在打。那你当时修法就应该好好跟人家协商啊，把诉愿列进去。行政院现在这边马后炮讲这些有什么用呢？所以我认为说这部法律还是有争议嘛，对这个案子完全没有提修正案。还有一个嘛，就说现在党产条例哦，现在说适用所有政党嘛，民党也适用啊，这党产文会认为嘛，那所以现在那国民党就被宣告冻结嘛，那是不是我们要跟党产委员会申报之后才能动用？那显然一样的程序也适用民进党嘛，民进党你所有的党产要跟党产委员会申报之后，你们党工才能领薪水嘛，还有包括你们的一些发言人，还有副秘书长徐嘉青，他们的薪水显然有民进党要先申报嘛，啊你们没有完成申报的程序，你们现在持续动资嘛，那所以现在党产委员会先针对国民党，先把国民党的党产先查封之后，这有没有符合程序正义呢？怎么样？因为国民党现在的那个账户就像一个大水库嘛，它里面当然有合法的钱嘛，比如说那个补助款啊，或者是他们去募款，或者是党费，我们只是希望他把这些东西都厘清楚嘛。国民党可以另外开个账户啊，像吴敦义那么会募款，赶快去募款啊，那就放在那个账户。那民进党绝对不会去挡那个账户，那个就是合法的钱嘛。可是因为他很多事业的钱都进来这里，所以有严重嫌疑嘛。所以人家才希望说你不要领这里的哦，那你把那个干净的钱哦，我们全部要干净了，说可能非法或者合法的钱完全分开。民进党的账户里面的钱都很单纯啊，几乎都是补助款。哦，那你们不用申报吗？几乎都是，不用申报吗？我们没有所谓的中投嘛。也要申报吧？我们党产条例是要申报嘛？请问哪一个党营事业会造成大量收入？有党产就要申报啊！这是法律规定的。昨天徐嘉庆已经说有申报了，可是没有申报。可是如果真的讲到党产在处理的话，明后中投跟新玉台这两家，我们讲10月7号叫世纪听证会，如果这两家真的被认定的话，股权就全部。这是顾立雄说的，股权就全部转为国有。哇，如果你这样算，顾立雄现在资产是189亿，一个中投净值就154亿，然后新玉台2亿，加起来大概快160，然后国民党一年的如果支出决算，照去年度来看的话，大概要30几亿，20几，哦，快30左右，去年差不多是这样。对，那如果这样的话，那国民党真的不到一年就倒了。他现在所有的连这5.2亿，永丰宇已经讲了，永丰宇已经说，我就是要把它冻结，冻结完以后，国民党就只有领了那一张，接下来的票看得到、用不到、吃不到。没有，因为那个中投跟新玉台这个遭这个党产委员不当党产委员会点名已经很多次了啦，我们现在没有审也不知道，但是几率是很大的嘛，因为过去这个大家都说你中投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新玉台怎么样怎么样嘛，所以我觉得说你从党产条例通过了8月10号的那一天，你整个国民党就应该重新面对这个法律以后所造成的结果啊，那不是啊，你现在的吴副总统跑去美国不知道干嘛，你的郝龙斌
这个副市长，副主席，不晓得每天都在辅选台北市市长嘛？那你的马英九总统还是吟诗作对嘛？对，征求下联啊。然后呢，那你的整个党团，你的党主席也只会每天呛狠话嘛？你对于整个党的一个面对不当党产条例这个通过之后的财务规划，或是这个组织的经典，有没有任何一次开过会、检讨过、提出具体的方案？那你就准备诉诸于悲情吗？诉诸悲情也可以啊，对不对？那你也要开会说，他们要上街头啊，包括连很多退将都要一起上街头 OK 啊，那你可以去啊，你可以去街头抗议。那你对你党工的薪水有帮助吗？那叫党工去街头领吗？那我觉得你抗议地点也可以，总统府也可以，不当得台也可以，行政院也可以。那你就不要去威胁个人的这种住家的安全嘛。昨天欠下一个地方叫蔡英文的住所，你觉得这个合理吗？如果民进党说什么事情我跑到马英九家的住所，你觉得这个合理吗？当然是总统府官署嘛。那所以说如果你们要诉诸悲情去抗议，那也 OK， 但是那是不是有济于事？党工会因此你去办一场这个抗议之后呢，我就领得到薪水，我整个就不用关门吗？你还是要务实抗议的归抗议。我现在就是回想到说，这跟民进党当时这个要不要进入体制的争议是一样的。现在国民党两派人一定是在争执说，我到底要不要服从这个不当党产条例的这个通过，乖乖的顺从。那另一派人像洪秀柱说，我就顽抗到底，就像民进党当时的街头派，我就死不进入体制。那你最后呢？最后告诉大家是体制派赢的嘛？进入体制以后，整个改变，整个政拿到政权嘛。所以你国民党，你回去想想看，就像民进党这些主计的统计数字，在节目里头被骂过，你都检讨一遍好不好？像幸福指数，这个一定也是马政府新增加的，你把它清一下嘛。那你现在国民党应该回头看看，民进党30年前是怎么过来的？所谓体制派跟街头派是怎么样对话的？对话之后结果是怎么样？所以里面有建设性的这个做法出来，不是每天泼妇骂街或是骂人怎么样就可以解决事情了。所以洪老师光是看到是国民党支持者说是要包围这些党产会，一般的民众看到之后真的能够接受得了吗？我是觉得现在跟民进党当时那个年代不太一样，因为民进党那个年代国民党是一党独大，而且是还在戒严嘛，现在已经变成是一个民主化的社会，法律一旦通过，真的恶法易法嘛，他一定照样执行嘛。所以我觉得国民党如果不敢面对这个东西，或不面对的东西，市场于事无补。第一个，人民有70%以上，包括国民党党员，都希望国民党党产赶快处理掉，对不对？那事实上，如果法律已经通过，如果这个法真的是恶法，在执行过程当中，国民党可以提出说它会造成什么样的结果，然后可以跟人民宣扬说，你看这是太过分了，抄家灭祖不是韩国好，你举具体的事实，你知道吗？这样叫抄家灭祖，太过了。台湾老百姓是很善良的。王老师到目前为止的程度到不到抄家灭祖？我讲，因为什么？那10张支票只领了1张，然后所有这些，包括中投信誉台，我想中投信誉台如果宣布为不当党产的话，社会国有，国民党大概就已经没了。你算这个总资产就没了。其实基本上我认为这样，你我常常讲说，国民党当时孙中山革命的时候也1毛钱也没有。你知道，你如果今天你这个党产如果真的是因为靠投资得来，然后党员靠补助。你的党员，我常常你党员实力就比较差，你知道吗？因为你有钱选举嘛，别人还要打拼才有嘛。我说我如果选举了，我如果出来选举，我一定不会让大企业家捐我钱，我要每一个人捐我100块。如果能捐到100块能选举，我一定赢，你知道吗？所以国民党要这种骨气啊，所以我不觉得说，所以我觉得洪秀柱现在该做的事情不是去抗争，我现在该做的是说，如果党产委员会真的运作了。国民党真的很多东西都没有了，我该怎么办？第一个，我都要维持这么多的党工人数，我去募款。对啊，我找人去募款，本来就该这样啊。没有，本来就要这样啊。吴敦义跟朱立伦都很会募款，没有我的意思就是说，一定要这样做，才能够从头开始。从头开始不是一件坏事哎。我常常讲，如果你今天从头开始，你找的党员是有能力募款的人，表示他能力强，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用抗争的方法解决不了法律的问题。如果这个法律是恶法。民主国家很简单，用法律的方式改正它，这才是正常程序。你这样才是巩固民主政治嘛。所以我觉得走街头运动不是永远都该这个。其实哈，恶法易法，不过这绝对不是恶法了哈。蔡英文在之前选举之前，他是不是就讲要推动转型正义、党产的追讨？这个是其实全国人民很大的共识。国民党今天过去党产是你们这样子的包袱啊。
这里面有多少台湾人的唾弃，有多少不公不义的血泪，你就应该把它脱掉。而且今天我在我主持的电视节目电台节目里头，我访问了顾立雄顾委员，他告诉我，他说基本上好多次都邀请你们，你们都置之不理啊。嗯，然后他说国民党如果说你党工好啊，你转型成正常的民主政党，你怎么样子的来瘦身减肥，让他有个正常的一个规划安排，大家可以坐下来谈。可是国民党不理会啊。那包括党工你是不是要把他一次结清薪水也可以谈，也都置之不理。然后现在洪秀柱做了什么，我不客气的讲，洪秀柱做的是诉诸悲情，巩固他党主席的选举，向深蓝的召唤嘛。然后你就包围蔡英文的家里头，请问一下，这是一个正常的民主国家最大的在野党任何一个党主席会做的事吗？明权，国民党的改革在做了，瘦身在做，我觉得800个党工太多，持续，然后最近会有一波那个退休潮，确实他的党工人数还会再下修，因为确实人太多的话，人事成本太高嘛。第二个，募款的部分在募嘛，包括我也常常把我的通告会捐给党部嘛。啊，确实啊，有已经到这样程度，不要捐一次就讲很多次了。我捐了好几次了。有时候是上那一场节目面对面的那个通告费，我也常一次捐啊。有时候也是要节税了。那我觉得啦，民主政党是这样子嘛。譬如说，我们把现行的法令，我们是向内政部那个登记嘛。那我们的每年的开支也是向内政部那个登记嘛。那现在变成说，党产委员会，我们全部向内政部登记完之后，还要再跟党产委员会申报。那变成党产委员会的那个他的主委顾立雄变成我们的太上党主席，我们所有一举一动全部都要听顾立雄。你觉得这样对吗？这个我不是很对啊，跟我聊，我觉得程序上我觉得这样其实不是很合理了。那我也认为，我认同妹妹讲了，民进党三十而立嘛，三十年前创立的时候是白手起家了，现在是大富大贵嘛，完全执政啊，大富大贵啊，你们多少，你们有多少，你们全省有多少党产办公厅设，你们也很多啦。我觉得民进党现在完全执政哦，在立法院席次那么多哦，我觉得一个啦。三十而立，今天有一个媒体的评论，风传媒叫三十而立的法西斯啦。所以你们现在慢慢已经变大，那么庞大的时候，谁来监督？谁来监督民进党嘛？国民党现在被党产条例绑在那里，现在要如何重新再东山再起嘛？那你们现在就为所欲为吗？什么为所欲为？以前民进党没有党产的时候，在国会其实那个时候力量也很微薄的时候，也是有力的监督啊。我说谁来监？谁来监？你们现在没有党产就活不下去了，是不是？我觉得刚刚敏凤讲到核心了。就是说民进党也经过一段要进入体制还是反体制啊，这个不当党产这个法在修的时候，国民党就拒绝提出修正案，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有很多条文他要用，他觉得有所不足嘛。顾立雄要成立委员会的时候，邀请国民党推荐人选，他们也拒绝进入委员会，那现在当然就落得你完全在外面嘛。那你完全在外面，你除非你得到很大的人民的支持，你就一个用一个人民运动来说，这个是恶法，这个是非法组织，我要杯葛你。可是明显是这个法跟这个组织还是得到多数人的支持嘛，不然你会这么尴尬吗？所以你国民党有本事就能够真的有百万上街头，当然是这样子啊，没有很简单，你连署视线就好了嘛。OK， 所以如果说你想一想，当初如果说他当初来推修正案，这个法我相信会修的比较符合他们的需求，然后他进入委员会至少可以派2-3个，应该至少会有2个啦，那2个人就在里面啦，那你捍卫你的权益，如果真的顾立雄打压你，那你们更有话说啊。可是现在不是嘛，他现在是完全拒绝进入，完全不提修正。他的逻辑一定是，我如果进去的话，到最后你做出的结果对我不利，我就没话讲了，我不如干脆不相信背书嘛。薛律师，当年民进党不就是这个挣扎过程吗？对嘛，进去就要承认中华民国，进去就是承认中华民国，还不是要进去？你不进去你就不要选嘛，不是吗？那后来就是你是自己会自打嘴巴嘛，那现在他同样的问题就产生了嘛，没有一个解套的方式嘛，就你就阿亮就参与联署视线就好了，你再拉一个嘛。我干嘛跟你联署视线呢？什么关系？法律已经过了，我干嘛跟你视线呢？多数人民支持的法律。刚刚我讲说，那要展现实力的话，你说如果像不管蓝天联盟或什么，说要去党产委员会啊，要抗议或什么，到时候他就看那要看人数啊。你看这个议题，你看这个议题有没有年金的十分之一的人数？
十分之内要有10000多年金，年金啊，对啊，这个行动不是我们发起的啦，这一些其实我看起来我都不是，那我也曾经建议过，我对国民党也蛮友善的、啊，说你们学朴槿惠嘛，埋锅造饭搬出中央党部，在外面搭帐篷半年嘛，他们也不做这种。没有，所以你们到底有什么，还有什么招数吗？没有，等国民党中央党除了中投那个新玉台，如果被冻结查封之后，接下来搞不好就去查封国民党中央党部了。我就现在你们就完全没有依法行政啊！我觉得没有法院的强制力，你们也可以冻结啊。法律已经通过了，这样讲法没有依法行政。我看银行法里头已经有讲到，你只要那是其他法律有法律效力的行政命令，所以你不要在那边曲解法律，好不好？其实明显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其实国民党的党产，如果能够举证的部分，仍然是合法的。所以我觉得，所以我觉得，我觉得努力举证，国民党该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件事情处理好了。听证会不会去了？因为你们如果有两个委员在里面，不是更容易举证吗？他们把这件事情背书嘛，如果把这件事情处理好，是这样吗？不，我的意思，如果把这件事情处理好，先把你到底有哪些有证据，你可以保护你的党产。如果没有的部分，你就知道这个法律一定这样规定。你就要做准备嘛。我讲就这个意思。那何辉老师，你要这样算一下，刚才从那个中投跟新玉台的资产，你。这样一算的话，国民党真的到10月7号以后，如果那一天就做能够做得成决议或什么的话，anyway 出来了，那国民党就真的，那很简单，有能力人当党主席啊，本来就这样啊，你有能力让党维持住的当党主席啊，如果今天侯秀柱他有能力说，我这些党工我照样维持，但是我可以募款来帮他们支付薪水，那就维持嘛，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你就不要干嘛。还有国民党实在是到现在日子还很好过啊，你们各地方党部主委还资薪还薪水不错，民进党的地方党部主委对不起都无几职，哎，你们为什么要这个样子？一方面你们要维持派头，然后二方面说这不公不义，所以我还是想起。付退休的18%了，对，你们还想付18%？然后你们党主席要带着人去包围现在总统的家，你觉得很好吗？对，所以我觉得妹妹跟阿亮其实带着那个胜利者的一个骄傲了。我觉得这样奚落在野党不，我们当然国民党过去执政有做的不好吗？我有努力在建议你们怎么解决问题。那现在党产条例怎么去执行？当然大家也在看嘛。我觉得阿亮讲的对了，党产条例现在国民党可以推李明贤进来当委员吗？现在有没有到底得到人民的支持？我想现在。到底有没有得到人民的支持嘛？其实媒体也有不同的观感嘛，有人在质疑，有人在批评，有人在保持在中立来看嘛。那你们怎么下执行下一步？如果你们开始在乱搞的时候，我觉得你们也不会得到媒体的，也得不到人民的支持。气氛永远在翻转了，而且我觉得这一些最后变成2018的很重要一个。当民党倒过去的时候，真的变媒体形容的法西斯，我觉得对你们选举2018会有帮助吗？其实我劝告李明杰一件事情哦。民进党如果会失去执政权，绝对不是得罪国民党，一定是得罪人民。是啊，执政才是关键。对，就是人心没处理好，才真正的问题。对啊，那才是关键。那或是像30年以上的对对对对对，这些都是要特别小心的。讲出了一句话，搞得全国变成是这个样子。对，到这样子不需要有人负责吗？这是我最觉得最奇妙的一件事。如果不需要有人负责，那后面会不会还有政务官3不5时没事就放炮，没事就出来讲一些东西，然后再给他反驳，对，然后到最后受伤的一定就是政府，政府的威信就会受到这些的影响。OK， 好，那不过刚刚讲到，我突然想到。那句上联有没有人真的要对的好？你说马秋刀出鞘，渔民笑。OK， 对，看有对啊。对对，有很多网友对，我不知道你会对什么。春茅入了花入枯。OK， 好，那未来到底房屋政策会是怎么样？老百姓的生活才应该是政府最该考虑的。现在再次说，谢谢所有来宾，非常谢谢观众，你的收看，希望明天见，我们明天见，拜拜。